你的脖子要像那个鹅这样才会。我代表无人联络所送你一束花。哎呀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OK， 这个是我的荣幸。OK，这个是无人联络所的。好了，老师的人好，老师教歌教很多年了，而且他教位置很好。没有啦，这位置啊，歌曲处理啊，他的歌，他的学生也是。这么多哈，桃李满天下。没有啦，几个了。老师，可以献几句吗？刚才的位置用的好不好？对不对呀？啊，那么我们台下，等一下你教我几招了哈。这个我不要，我不要你的戒指了哈。啊。你教我几招就好。 你老公在我送你花，哇，没关系嘛，差没有归下去而已啦，不要紧。没关系嘛，花是仰慕嘛，哈，不要爱慕。那其实花也不是代表说任何什么哈，只是好像对一个人的欣赏，或者是对一个人的尊敬，那也就是用花来表达哈。哎，谢谢老师给我这个机会，选择了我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可以选择了这首歌，选择你。跟你唱的有很大，好像很压力。不会啦，我很压力不好。 不会不会，老师很谦虚的，那没有啦，真的哦，唱歌也是不好听的，OK，好来，老师，OK，来，那给我们的丁如意一个掌声来，谢谢，哎，他以前也是在这个舞台啊，十大那个十场杯啊，给他捧一个回家，啊，真的在这个台啊，七年前吧，他参加真的是 OK， 真的不要骗你，他比赛你们知道的。 心里，眼神只爱你一人。我的爱的秘密的地方，用心教导你，用我心里不磨的爱你心扉一切。
是你今生挚爱的希望。谢谢谢谢 ，OK， 谢谢谢谢 ，OK， 那谢谢你们，谢谢谢谢谢谢 ，OK， 谢谢。那卢毅小姐还有一首歌，来，那老师来，马上给老给卢毅小姐，让您卢毅唱得好的，鼓掌一下。那你我唱不好的鼓掌啊，是不是啊？对不对？阿丽那个丢给了没有？没有没有，我们两个都唱了，所以那个掌声不管好不好，OK OK， 你们的掌声就是我们的鼓励。OK， 那不要浪费卢毅的时间。OK， 来，感谢你们，感谢。OK， 来，再给卢毅一个掌声。来，为你们带来这首闽南语歌曲。